哎，各位亲人们、朋友们，滨崎步又回来了。今天给大家开箱一个游戏，Biscuit to Moscow，就是到莫斯科的闪电战的第二部。它这个是日本的 Bonsai Games，就我们大家都熟悉的中黑镜的一个游戏的一个杂志的一个兵棋。那我们现在做一个开箱，这可是日本的原版哦。看都是日文的，上面写 Made in Japan。好了，我们做一个开箱，看里面都有什么啊？全新的日本的原版，它不是一个很新的游戏，也是属于一个收藏级的一个小游戏吧。它也有英文版的出来，是 MMP， 好像是 MMP 的，就德国的那个闪电战 Biscuit to Moscow。好了，我们看里面有什么。这个因为年代久远了，它有一些算子已经掉出来了，那算子也不多，然后还是一个卡区的游戏，有几张这个卡片印的相当的精美啊，我们 zoom 一下给大家看清楚一点。对，印的相当精美的一个卡片，都是日文的。然后我们有一个，这是一个计算表吧，然后那个我们大家都很熟悉的，用来战斗算那个战斗的一个表，然后是一个地图，地图不算很大，我们这里看看啊，写着是一个，这个是列宁格勒，然后这个就是苏联，用罗马尼亚，然后这边我们看印的是什么东西。这总共有6个回合的游戏，从1941年6月开始，到1942年的这个4月结束，是时间很短的一个游戏。然后后面就是一个说明书，说明书也是很薄的，10页左右，日文的。好，我们今天的开箱就到这里结束，下一次见。